人生不顺遂，那就按下开始键继续吧。昨天我们才报道，英国的电玩玩家废寝忘食到男女朋友都不顾，一心只想要玩手上的 iPad。英国电玩玩家承认，为了满足他们的电玩瘾，人生中的各种大小事都牺牲了。英国达美乐披萨统计调查这些玩家，发现了以下夸张行径：有玩家说，为了要继续杀人过关，连亲人的丧礼都没去。女性玩家则最有可能为了心爱的电玩弃好友于不顾。最夸张的是，有人连自己的婚礼都忘了去。而有一半的男性根本是连饭都不炒了。那电玩打到正爽的时候，想要尿尿怎么办嘞？如果你有出现以上行径，那你就好自为之吧。